之前常常被在那边被人家喷呐、啊。哦，这一棒啊，打里非常的扎实，右外野方向，这个球像是变了心的女朋友回不来了，潘武雄轰出了全垒打，潘武雄这个时候追加了一炮，阳春蛋轰不浪，8-6，统一狮队又取回了2分的领先，这场比赛观众真的要 hockey 了。已经看了4局的全垒打了。嗯，偏高的球啊、哦，又是一个变化球。狮头在高的位置啊、哦，在红中的位置。潘武雄掌握得很好。哇，潘武雄在2007年这两队打很多全垒打的那一年，他也有单场双响炮过。这也是潘武雄的打总冠军赛第5年哦，第5次的第4局的全垒打。2009年就是他们上一次打总冠军。